可以看到鞋底这边有五根，也就是碳纤维的 Energy Rod， 你就觉得踩在一个很像很有弹性的棉花糖上面吗？说不上。好，相信大家看完上一集我们的跑鞋开箱评测之后啊，其实很多人留言就是想要看其他几双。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呢，会来帮大家开箱，也算是目前市场当中也许是穿着的人口来讲，可能是最高的前几名。那我们今天会开箱的有三双。第一双呢是 Adidas 的 AD Zero Adios Pro 2。那这双呢其实前阵子有开箱过，但我们等一下呢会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这双鞋的科技，还有实际我在穿着上的体验。那第二双呢会跟大家介绍的是这双 Saucony 的 Endurance Pro 2。那这双鞋款呢算是目前在台湾市场可能相对来讲知道它的比较少，但我必须先把话讲在前面，这双鞋让我蛮惊艳。最后一双呢，也就是目前应该是市场上最多最多人穿的一双鞋，就是 Nike 的这双 Vaporfly Next Percent。OK， 那我们就来一一跟大家介绍一下各双跑鞋在实际穿着上还有搭载了哪些黑科技吧。OK， 那我们第一双来跟大家开箱这双就是 Adios Pro 2系列的这双跑鞋。那这鞋子呢，之前应该也已经看过我们的开箱影片，但没关系，我们今天还是简短快速的跟大家介绍一下这双鞋的特性。好，我们就从鞋面开始来看。那这双鞋的鞋面呢，使用了叫做 Cellar Mesh 的这个科技。那这次的设计呢，可以看到它一样是透明的，就是可以直接看到里面的这个袜子的部分，所以它的透气效果其实是非常好。但有些人可能会担心，像这样的透气程度会不会实际穿起来的包覆效果不好？那有看到这个蓝色的这个边条啊，其实它是在一些重点部位有增加了一些热压条的设计，可以增加它这个包覆效果更稳定。那实际穿着起来，我自己觉得它的包覆效果其实还算是蛮紧实贴合的，所以它的这个包覆性啊是还蛮值得信任。那这次的后跟高度来到了 39.5 公厘，那前脚掌呢大约是31公厘，所以前后的足跟差大概来到了 8.5 公厘，也就是 0.85 公分，所以其实足跟差算是蛮高的一个高度。那可以看到鞋底的部分，可以直接看到有点像光头胎的设计，它这次是使用马牌的这个大底。那这个抓地力的表现呢，实际我已经穿着好一阵子，在下雨或是上下坡的表现其实都还蛮值得信任，真的是蛮防滑的，抓地力效果很好。可以看到鞋底这边有五根，也就是碳纤维的 Energy Rust 这个碳纤维支撑条。那它这个五根支撑条呢，是根据就是脚的这个趾骨的设计，所以直接在鞋底的部分可以给予一个很好的支撑跟回馈。那在足跟位置呢，它也特别加入了碳纤维还有尼龙混合而成的这个复合式的材料，在足跟的位置做一个缓震的这个避震效果。其实，在落地的时候，足跟第一个着地的这一刻呢，这个缓震片就可以达到一个很好的帮助。那在前进推进的时候，又可以有这个 Energy Rust 五根碳纤维这个爪子，可以帮助你往前推进。所以，实际这双鞋跑起来，我自己的感受啊，它算是一个鞋底比较偏硬的材质，但它在跑当中，你不会觉得它的支撑性，就是你不会觉得它因为鞋底很高，然后支撑性不太足够，反而是因为它的鞋底啊，这个蛮 Q 弹的感觉，实际跑起来的感受，推进效果还蛮明显。有优点，当然就有缺点。这双跑鞋我自己在实际穿着一阵子的体验，它的平路的表现毋庸置疑是非常有帮助在推进效果上。那讲到缺点的部分，我自己会觉得第一个就是它的鞋重稍微比较重一点，它的单脚鞋重来到225克。那第二个是它的侧向稳定度比较差的情况下，在往前跑步的同时，你会觉得踩下去的瞬间会有一点点这么的不稳，你会觉得好像有一点点想要左右横移。这个时候其实脚踝的这个考验就更加的重要，就是如果你脚踝没力，可能就会有翻船的可能性。所以这两个是我自己觉得在这双鞋穿着一阵子下来的一些心得体验。那整体来讲，这双鞋我觉得还是蛮推荐给不管是新手或者是已经跑一阵子的跑者，穿上这双跑鞋都可以蛮明显感觉到推进的效果。那它不会硬到让你觉得跑不动，但是它又不至于软到让你觉得可能会力量被吸收掉，但比较可能要担心的就是它可能会有侧向比较不稳定这样的情况发生。好，来评分了，来，它平面跑的话，你的感觉是几分呢？如果在平路来讲，我觉得它的表现我可以给到大概是八分左右，八分的表现。那上下坡分别是怎样？上下坡的话，我觉得就稍微比较惨一点点。它的上坡，我觉得可以大概在七分左右，但它的下坡，我自己会觉得比较不稳。我给它的分数可能就只有 6.8、6.5， 因为它真的会稍微可能足跟差比较高的情况下，踩下去会比较不稳。那如果是鞋面的透气性跟包覆性呢？
包覆效果，就像我刚刚讲，它正面是 OK， 但侧向落地的时候，其实会有点容易翻船，所以它的包覆性我可能只会给它7分，就是我自己觉得没有到非常令人可以接受。OK， 那整体而言，我觉得这双跑鞋，实际在跑一些平路赛段，我觉得还是非常够用，推进效果也很好，缓震也非常有帮助。那如果你真的要跑一些可能上下坡起伏比较明显的赛段啊，你可能就要自己斟酌一下。OK， 那我们就来开箱下一双鞋。OK， 第二双跑鞋呢，要来讲的是 Saucony 的这双 Endorphin Pro 2。那这双跑鞋呢，我必须说真的蛮让我惊艳，因为其实我以前是没有穿过他们家的跑鞋。那对于Saucony 这个牌子其实是比较陌生一点。那实际在穿到这双跑鞋之后，我自己的感觉啦，它实际的脚感在第一刻就穿起来的刹那，你会觉得好像跟以往我们印象中的这种像以前的 Nike Zoom Fly 啊，或是更久以前的像虎走系列，穿起来那种包覆效果其实蛮像，但实际在跑起来的时候，它一样是搭载碳纤维大底，那跑起来的感受我觉得是相对于现在市场上的这些碳纤维跑鞋是还蛮不一样的感受。那我们就简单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它的外观吧。那它这个外观是一个复合式的布料材质，那它比较接近我们上一集有介绍过的，就是Hoka 的这个 Carbon X2， 所以它的布面透气孔没有像 Nike、像 Adidas 或是像亚瑟士这样有这么透明或是这么透气的这样的布料材质，但是必须说它的包覆性还是非常好的，就是你看我手这样撑进去，其实撑不太开来。OK， 那第二个是它的这个中底科技。那这是他们中底的这个材质呢，是搭载了叫 PWR Run PB 的这个科技。那这个科技我必须说，它摸起来跟其他品牌的跑鞋中底摸起来其实真的不太一样。他们的官网有写，他们是算是市场上最高级的这个中底材质。但是我毕竟在这个领域不算是非常专家，了解这种这个中底的价钱价差多少，所以我不确定他们是自己写最高级，但是实际我不知道，其实摸起来还蛮接近，就是 Boost 那种高密度泡棉，就是摸起来的感受其实蛮接近，但是实际我觉得它穿起来的感受其实蛮不一样。那在鞋底的部分，他们也搭载了他们叫做 Foam Fit 这个支撑系统。那他们的官网介绍是说，实际穿起来的感受会给予比较好的这个支撑性，就是在三个点，所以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实际穿起来的感受。那这双鞋在跑平路的时候，就像我一开始讲的，这双鞋给我蛮惊艳的点是，目前市售的碳纤维跑鞋可能会让大家有一个自适印象，就是可以有很好的推进效果，很 Q 弹。但是伴随着，也就是如果你的肌肉强度不够强壮的话，可能没办法驾驭现在市售的这些非常有推进效果的这些碳纤维跑鞋。那这双跑鞋呢，我自己觉得它是一个比较亲民的一双碳纤维跑鞋，它实际穿起来的感受啊，你会觉得它的推进效果不会强到让你觉得非常不舒服，但它又不至于完全没有推进效果，所以我自己会定位它是一双，如果你是一个比较入门的跑者，那你想要找一双不会太推到受不了，但是你又希望有一点点推进效果的跑鞋的话，那或许这双 Endorphin Pro 2是非常适合你的选择。它实际在跑平路的感受啊，你会觉得在跑慢跑也好，跑间歇课表也好，都可以带给你一定的支撑性，还有这个推进效果，它不至于到非常软到不行。那脚感呢，我自己觉得是非常 Q 弹的，就踩下去的时候，你会觉得它踩下去塌陷的角度不会到非常明显，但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反馈感，就持续的往前推进走。所以我自己对它的评价来讲，是一双应该算中庸，但是它是一个中上的等级，就是它不至于推到不行，但是它的这个推是大家都可以驾驭得住的这种感觉，所以我自己其实是对于它的评价还蛮高的。那在鞋底的这个抓地力表现，我个人也是觉得非常够用，就是在跑上坡下坡一些稍微湿滑的地面，也不至于到完全抓不住地板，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底的抓地力设计也是非常充足的。只是可能要比较担心的就是它这个直接外露的中底材质，可能在穿一段时间之后，它可能就会比较快做一些磨损，但是我们可能距离还不够长，那接下来如果真的有一些鞋底上的变化，再分享给大家知道。那这双鞋呢，我有接收到，就是Saucony 原厂这边的一些同事有跟我分享，这双鞋是宣称就是他们的碳纤维是比较接近，就是我们踩的脚底的，因为像刚刚的几双鞋，可能碳纤维都比较接近鞋底的部分，就比较靠近地板。那其实靠近地板越远的话，其实它的这个支撑弹性可能需要用的越多力量，那比较靠近脚底，
就是他们讲的弹性其实是有没有不会那么硬到凹不下去，那对于跑当中其实是比较友善。那这双鞋的中底的足跟高低差呢，它的足跟大概在35公里，那它的前脚掌大概在27公里，所以这个高低差大概有0.8公分之多，所以这个浅浅的感觉还蛮明显。实际在跑当中，你可以感觉到脚跟你的鞋子是非常的包覆，那实际跑起来在上坡的时候不太会有拖泥带水的感觉，所以我自己觉得它的上坡表现是我觉得算是还蛮有水准。那下坡的表现呢，我自己会觉得他在跑下坡的时候可能真的稍显不足的地方是他的足跟他的缓震效果可能会蛮直接有感觉冲击的，但是他的下坡他的侧向稳定度我自己会觉得非常足够，所以在跑下坡的时候你不会觉得脚会有这种快翻车的状态，反而会觉得他这个 Q 弹的效果让你跑下坡的时候是觉得还蛮舒服的。所以整双鞋的表现我觉得评价都算是还蛮好的，他就算是一双各方面不是到最突出，但是它都是最适合各种族群来驾驭这双鞋的一双鞋款。我觉得这双鞋的平路表现啊，就是它实际跑起来的感受，我觉得因为前面的几双鞋款可能是要跑快才有感觉，或者是真的跑可能平路表现推进效果很显著，但我自己会觉得这双鞋如果是我的定位的话，我会给它到大概7.8分左右，我觉得分数算蛮高的。那给它这个原因是因为这个分数是它比较适合各种族群都可以驾驭得了的一双碳纤维跑鞋。那实际在跑平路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它的推进效果之外，你也不至于到太过于推进，让你觉得足跟就是脚底足弓的位置会觉得有不舒服的状态。所以我觉得这双鞋算是一个整体来讲水准之上的一双跑鞋，所以平面我给它7.8分。上下坡呢？上坡的表现我应该会给它到8分，因为我觉得它的上坡其实整体的包覆效果跑起来还是很轻快的感觉。那尤其是它的碳纤维板比较接近足跟的状态，我觉得跑起来的感受是觉得推进有感的。那下坡的部分，我可能会给它大概落在应该是7分，就是整个下坡的状态，我觉得它跑起来水准之上，但是不至于到非常惊艳。那跑起来是 Q 弹的感觉。那包覆感呢？那如果讲到包覆感的效果，我觉得它算是所有跑鞋里面我自己觉得蛮惊艳的，就是它不至于到让你觉得很紧绷而已，它是整个是舒服的状态。那我会给它到应该是9分，因为前面几个鞋款有些是包覆性很好，可是它有时候侧向刚性比较不够，就你会觉得有点侧边移动。那有的是它的包覆性很紧，但是我觉得这双鞋是不至于紧到不舒服的，就是整体穿起来你会觉得好像有点没穿鞋的感觉，所以我给它评价是真的还蛮高的。那如果真的要吐槽这双鞋啊，我觉得就是它的设计没有那么好看，但是我觉得它整体穿起来的感受是好的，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其实可以去试试看，当然期待它接下来的设计可以再帅一点，我觉得这个说不上。下一双，好，这一双也就是Nike Vaporfly Next Percent。 那这双鞋呢，应该是目前就是纵横所有赛场当中最多最多人穿的一双鞋款。那这双鞋款有什么特色的地方，我就来简单快速跟大家介绍一下。 OK， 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双鞋的编织布面，可以看到这个编织布面啊，其实从侧面看进去它是个完全是可以透光的，因为它是一个接近透明的状态，所以可以看到它这样的设计啊，透气效果其实是非常显著的，在可能下雨天的情况下一下就会觉得袜子湿掉，因为它这个透气性其实非常好。那它的包覆效果呢，也在跑步当中其实可以达到一个很稳定的状态。那中间也搭载了这个碳纤维板在中间，所以跑步当中我觉得这个弹性啊，你可以感觉到推进效果其实还是很显著的。那这个大底的部分呢，它就是前面采用一个像这样的设计，那中间这个 Zoom X 的中底是直接露出来的状态，所以有些跑者跑到后面看到后面这边都穿烂了，所以它的磨耗效果可能也是非常快。但目前这双大概跑30到50公里的情况下，看起来其实还是非常完整的。那这双鞋在实际我跑平路的感受呢，第一次穿上这双鞋的时候，我会觉得哇，超级舒服，也太 Q 弹了吧，穿上去超级软欸，你就会觉得踩在一个很像很有弹性的棉花糖上面吗，就是你会觉得这个脚感很舒适。那实际跑起来的时候，你也会感觉这个跑当中其实是很有那种 cushion 的感觉，踩下去会觉得哇，有效的吸收，但它可以给你一定的回弹，不会说软到完全力量不见，所以跑起来它会觉得脚感是非常舒适的一双跑鞋。但也因为这样，我自己在实际几次穿这双鞋跑长距离下来的感觉，都会觉得足弓比较疲劳，就有点像是你可能跑在沙滩上虽然很舒服，但是跑久了其实足弓因为没有够
硬派的支撑，所以它其实有点软过度的情况下，足弓需要多出一点力气去 hold 住整个脚的稳定性，所以跑完有时候足弓都会觉得比较明显会有酸痛的感觉，这是我穿这双鞋的感觉。它整个鞋跟的设计啊，前后的足跟差大概来到了 0.8 公分，那重量只有190克，所以整双鞋真的是非常轻巧。那在跑起来的感受呢，你虽然觉得很Q 弹很软之外，但是它可以带给你一定的这个弹性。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压起来的感觉，虽然是压得下去，但是其实它这个弹性的回馈呢，表现我觉得是非常好。所以实际跑起来的感觉，推进效果我觉得给予蛮高度的评价。那这双鞋有一些小特点，我觉得蛮有特色的设计，想分享给大家知道。就是在足跟的地方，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很像气垫的东西存在，它是包覆住你的足跟，所以你的跟腱在跑步的时候就不会，因为一般大家跟腱都只有一根下来比较薄嘛。啊，如果它的后面其实可以看到，没有像其他鞋有太多的足跟的这个背弓的设计，所以有时候是比较软的情况下，它这个气垫呢就可以帮助你做一个跟腱的稳定。我自己觉得这个跟腱的这种包覆效果是蛮显著有感觉，跑当中你会觉得跟腱被夹住的感觉，所以还蛮明显。那第二个是它的鞋带设计，这个鞋带啊，大家可不知道看不看得出来，这个有一点点就是那种皱褶感的设计，它跟一般那种平面设计其实不太一样。那我觉得这个鞋带在实际绑起来的感觉真的比较不容易掉，我不知道这个原厂有没有特别设计，只是我自己穿过这么多鞋款以来第一次绑到这种鞋带，觉得哇有点惊艳，因为它真的比较不容易鞋带因为跑一跑震动然后滑出来，就是它的这个整体的这个紧实度我觉得还蛮有帮助的。 OK， 那我们就来聊一下这双鞋在跑上下坡的表现。那在跑上坡的时候还是可以明显感觉到这个推进效果是非常有帮助的，尤其在这么轻的鞋款上面跑上坡的这个灵活性啊轻巧度是真的跟其他鞋子感觉起来是不太一样。那在下坡的部分就跟刚刚讲的一样，它真的会有一点点的不安感会出现，因为第一个它的中底设计的材质是比较软的情况，在跑下坡就会觉得踩得很舒服没错，可是在下坡的情况下就会出现一种比较不稳定的感觉。那所以我自己的上下坡的评测，我会觉得上坡帮助有感觉，但下坡会有一点点稍微的比较不安感会出现。 OK， 那我们就来帮这双 Nike 打一下分数吧。我自己觉得它的评论的表现算是蛮中上的，所以评论的表现我觉得我会给它到应该是7.8分，因为少 0.2 的原因是因为它踩下去可能没那么扎实，那有些人可能肌群比较足弓比较没那么强壮的跑者可能跑起来会太快疲劳，所以推进效果有感觉也很舒服的这个落脚，但是如果你不适应它可能也会让你一下就很快就疲劳了。那在上坡的表现呢，我给它可能会落在只有7分左右，就是大概是中上，但没有到非常突出。那七分的原因是因为它其实非常轻巧，然后跑起来推进感很明显的表现，但是我觉得这个上在包覆性比较稍微不足的情况下，上坡会有一点点力量的消失。那下坡的部分，我觉得它稳定性来讲可能没有到这么的好，所以我可能也会给它大概是落在应该是 6.8 左右的分数。那最后在它的编织布面来讲，我觉得它的分数我自己真的觉得有限，所以它的分数我可能只能给到 6.5 分，因为我觉得这个布面来讲稍嫌有一点点不够强壮，所以在跑步的时候其实会有一点点感觉没有这么紧绷。我自己觉得如果是全部五双鞋的排序下来，我可能会给它落在应该是第二名跟第一名之间的这个位置。如果我今天的配速是在平均配速是可能全马330以内的跑者，我相信这双鞋毋庸置疑一定是冠军的选择，因为它轻量化，然后推进效果很好，那整体的脚感又很舒适。但如果是要推荐给一些比较市民跑者，可能是全马成绩在4小时以外，你可能要跑一场全马，对人都要你的命，然后半马也有点辛苦才可以完成的情况下，前面那些跑鞋可能都不一定这么适合你。那如果真的要从这些碳纤维跑鞋推荐一双的话，我可能会推荐的是 Saucony 的这双 Enduven Pro 2。所以大概是我这几双鞋评测下来的一些差异。那如果梦幻跑鞋对你来讲，它是怎样的组成呢？我觉得大家看完到现在一定发现，其实每一双鞋都有它自己优势的地方，或它想主打的一些群众。那我自己认定啊，如果要一双最好的跑鞋，一定稳定效果当然是希望像 Hoka 这样，它的底比较大，那在落脚的时候可以给你很扎实的这个缓震的效果。那所以我觉得底一定是选择 Hoka 的这个稳定效果。那在布面的表现，我可能会选择像 Saucony 的 Enduven Pro 2，因为它的包覆效果会让你觉得好像接近没穿鞋的状态，穿起来是非常舒适，也不会觉得包覆性不足。在速度表现上，我可能会选择像 Nike 或 Adidas， 就是这两双鞋的这样的推进效果。那如果在跑上坡的时候，可能就会希望它有像亚瑟士这样的表现，所以
又会希望它有亚瑟士的这种轻量化，包覆性又很紧实，跑上坡的时候力量不会不见这样的感觉。那跑下坡，那就相反的，可能会希望它有像 Hoka 这样稳定。所以我觉得心目中的一双完美的跑鞋，一定是没有办法百分之百达成，因为你要有轻量化，你就势必要牺牲一些稳定效果或者是缓震的能力；你要有速度的推进感，你势必就要牺牲一些脚感上，可能它就是比较硬派、比较刚性的一双鞋，在比较入门的跑者可能不一定能够驾驭。所以我觉得没有百分之百完美的一双鞋。那大家可以针对我今天实际提的这些心得，然后去选出一双可能相对比较适合你的一双跑鞋。OK， 那接下来如果大家还想看更多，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跑鞋的名称，或许接下来我们有机会把它做成一集影片分享给大家哦。我是你的教练队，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片，希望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我们就下一集影片见喽，拜拜。